我们来到了第2章了，前面花了好长的时间在讲第1章，因为第1章很重要，主要就是让大家有一个初步的这个概念，从 K 棒啦到均线啦、技术指标啊，到所有的这个形态面，这个我们大致上都跟大家讲了，甚至连工具都是初步的让大家知道说有这一些工具可以当冲。那在第2章我们就要顺势下来跟大家讲，即便你很懂这些这个所谓的形态啦、操作的技法，可是如果说你永远只会一种工具，就是你只会现股，那有点可惜了所以在这个环节里面我们要介绍这个当冲的工具。好，首先当然我们还是看现股啦，因为我相信有些同学小白同学你又很想要冲，可是你其他工具你又不熟，对不对？你一定是先从现股当冲开始做起的嘛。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现股它的特性是在于说它没有任何的杠杆。好处是什么呢？好处就是说你老老实实的，你该准备多少钱就准备多少钱。然后我还要在这个地方我还要再跟同学再强调一次，虽然我们这个是当冲课程，可是我绝对不希望大家去做无本当冲，请你不要无本当冲，因为无本当冲就像你进赌场了，你要去打麻将了，你要去做什么，然后你身上连1毛钱都不带，你还想赚钱，基本上你的心态就会受到严重的影响，所以我不希望大家去做无本当冲。那有本的当冲的话，好，那是我们接下来讲说，如果是以现股来讲，因为它没有任何杠杆的问题，对不对？所以即便如果你今天你真的当冲下去，你看错，你还可以留仓，这是你最基本的底线。那我们讲说特性除了没有杠杆之外，它还有一个是做空不容易为什么呢？因为通常我们在讲说，如果你是股期多空双向，你直接下去就好了，你今天要多你就买，你要空你就卖。可是如果你是现股的话，基本上你要去点选一个叫做先卖现冲，不然的话基本上你是很难去操作当冲空的。那我们在讲使用的方法，因为现股交割本身是 T+2 嘛，好，这个部分在当冲里面是没有变的。然后再来就是现股，这个很重要现股当冲手续费在若干年前，我们有去算那什么时候政府在好几年前开始开放所谓的手续费减半这件事情。那表面上看起来是对大家很好，但我们前面不是讲了吗？各位大家你去当冲就是全民都是赔钱的，有没有？这个赔要11万多嘛，对不对？好，那为什么政府还要开放当冲税率减半呢？原因就是因为很多人讨厌当冲会觉得说你当冲把这个市场上给破坏了。好比说这一档个股本来它好好的，因为一大堆当冲仔进来，把隔日冲进来，哎呀，把这档个股本来这个现行都做得好好的就破坏掉了，这是其一没有错。可是各位你知道吗？第二个是因为政府担心说，如果我们今天不推这个政策的话有一段时间呢，大家就是意兴阑珊了，没有，你知道这个整个场上没有量，你懂吗？没有量你怎么做呢？因为我们讲股价是有量才有价嘛，一定是先有量进来，要有活水进来。那你说场上都是主力，他们的资金在那边玩法人资金在那边玩，那散户都不进场的话，你要倒给谁嘞？这句话听起来怪怪，对不对？所以我们不要做那个被盗货的人，我们要顺着这个主力顺风车、法人顺风车，然后倒货给别人。其实说真的，我觉得股票市场基本上是一个很残忍的，但是这是一个现实啦，就说所谓的零和游戏，各位有听过吧？零和游戏，所谓的零和游戏就是说呢，你今天场上这些人，有人赚钱就有人赔钱，不会所有人都赚钱的。这些人赚的钱可能就是从你口袋拉过去的。那你今天很高兴赚了钱，其实是有人在哭，就是几家欢乐几家愁，有没有？所以零和游戏是一个非常残酷的现实了。但不管怎么样，就是既然政府开了这个德政，有没有？他就是把当冲税率减半，他就是希望说我管你的，反正市场你就是希望活络嘛。那活络虽然税虽然少一点，可是如果越多人玩，搞不好这个减半之后我收到税金还比原先多呢，对不对？那 anyways 就是说，现在既然这个手续费是1半，我们要看它是怎么计算的好，通常讲当冲所谓的券商要收的手续费跟一般股票是一样的，就是1/1000.425，可是因为每一家券商它提供给你的折扣不一样，像如果你是沙拉大家庭的同学，你可以拿到一个非常漂亮的手续费折扣，对不对？但是这个部分就要你自己去跟券商去 negotiate， 你要去谈。像有一些比较硬的券商，好，可能5折6折，那你这样做当冲会合吗？合吗？就不合嘛。通常你就是手续费压得越低越好啊，因为这代表什么呢？别人如果要3tick才能够赚钱
钱，你一 tick 就能赚钱，那你觉得你的胜率跟你的这个赚钱的最后的获利率是会比别人高，对不对？当然卖出的时候，另外还要在你这样一买一卖啦，基本上就是有手续费，一买一卖嘛哈。然后再来就是卖出的时候会再收一个1/1000，这个是证券的交易税，是要交给政府的，但实际上它已经是减半了，因为原先是3/1000，对不对？那现在只要1/1.5而已 ，OK。好，再来我们就看到，例如说，如果说现在米讲，我故意拿米讲来讲哈，米讲他今天要玩台积电，有没有哈？最近台积电非常疯，对不对？好，都在涨台积电，大家都在骂垃圾盘，对不对？好，那就如果说我今天当冲买进一张台积电1000块哦，我要当冲哦，好，刚好假设今天的这个行情很好，这样噗冲上去，对不对？那我这个手续费跟交易税，你应该要怎么样去计算呢？好，首先就是你在买的时候嘛。那你不是1000块嘛，对不对？那你就乘以这个1000，对不对？因为我们讲说100万，对不对？这样乘上来是100万，好，所以再乘上，如果我们都先不要去管说这个券商手续费，因为每一个人的折数不一样，我们就算这个1425%，对不对？这是当你买进的时候，然后呢，你卖出的时候，你是不是变成，因为我们赚钱咯，米讲赚钱咯，1050，对不对？赚了50块，然后你要乘以1000，对不对？一张是1000股嘛，就是1000，然后再乘以一次0.1425%。好，那这个就是券商的手续费，然后再来加上交易税，对不对？因为你是我买进的时候不需要付啊，我只要卖出，所以就是1050乘上1000，然后再乘上多少？0.15%。OK， 好，金额多少自己算，其实也不用算了，因为我跟你讲，你买卖完券商都帮你算完了，对不对？好，只是说这个是现股当冲的费用的计算。OK。刚刚讲的是一些特性上嘛，好，接下来我们讲说使用的方法。以现股的当冲来说，如果你今天是先做多，好，你要先进多单的情况，那一定是什么呢？你就这个都不用，这不用特别想，就是买进。好，例如说你要买这个1张、2张、3张就自己选，然后价格在什么价位，这也是自己选。但是如果你今天是你要先放空的，那你就必须什么呢？你要做这个卖出的动作。可是我刚刚讲了，就是说，如果你点卖出，因为你手上根本就没有货啊，你没有现货，你却先卖出，它就会跳出一个这个。那先卖出的话，就是你尾盘之前，也就是在收盘之前，你一定要回补，不管你有没有赚钱哦。因为有时候万一你没有赚钱，他才管你嘞，你一样要什么？你一样要把它回补回来哦。我们讲放空的话，那个名词就是买回啦，就是回补，好，叫做回补。所以你如果听到回补这个字，你一定是知道说它原先是先卖空，然后后收钱回来，叫做回补。那还有很重要一点就是说，如果你是这种，你有时候要先多，有时候先空，你一定要看这个，这非常非常重要。好，叫做买卖的它的限制是什么？如果它写买卖现冲，那你就不用担心，就是你想要当冲空，好，现冲空也可以，好，当然买就没有问题嘛，好，但卖出的话你就去点这个就好了，你就点下去，他就知道说你今天是先卖出，然后后回补。但是有时候会有别的情况是什么呢？你看，真的有人傻傻的，就是怎么样呢？就是他今天要冲一档个股，他也不看这里，他就直接买进，然后一次买个什么10张、20张、100张的，他想说，反正我的额度够啊，我冲完之后我就把它卖掉就好了。后来才发现说，丢呢，他这是净现冲，什么意思？就是你得要留仓，你不能当天这样冲来冲去，因为他有时候他是什么？他有时候可能是注意股，有时候可能是这个处置股，你要先看清楚啊，不然你惨了，你就要赶快去借钱，你知道吗？丙种或者什么，你要先借钱。那还有一种叫什么呢？叫做先买现冲。有的时候先买现冲，可能是因为它有这个特殊的这个条件情况底下，因为很多种情况了哈，所以主要就是你要先去看，它如果是先买现冲的意思，就是说你不能先买，好，你只能买了以后，你可以当冲，可是你只能做多，你不能做空啦，的意思就是这个。那个时候你要怎么样去确认说这一档个股有没有这个现象啊？例如说净现冲或者是先买现冲的个股呢？很简单，你上网去证交所它会有公布这个。例如说
资金我昨天写的嘛，7月22号暂停先卖后买，就只能先买现冲的个股有哪些标的就噼啦啦啦啦一长串这样的一堆。那你找到这个再去对应，这样比较快。你总不会说哇塞我还要自己在那个券商问题一档一档去开不需要。好，这个是要注意的。所以其实我认为现股当冲最大的问题就是在于你先把这些搞懂，你一定要先搞懂。好，再来就是融资券。好，融资券的特性是什么？它本身是带有一点点小杠杆的。那这个杠杆做多的话，它就是大部分分成两到3种。一个就是它就是所谓的融资什么意思你知道吗？就是你今天要买一档100块钱的这个股票，可是你手上没有这么多的资金，因为100块股票你要花10万块，假设说你只有4万块好，那这时候你就去跟券商借融资。它例如说这档个股它有开 2.5 倍的杠杆，那你是不是就可以，因为我们讲 2.5 倍的杠杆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本来你一档个股你是100块的标的，对不对？那你就要花多少钱？因为讲说这个1000乘1000嘛，好，一张等于这个1000股嘛，所以100块乘1000，那就是你要花10万块，对不对？好，你要花10万块，然后呢你手上没那么多钱，这时候你就去跟券商去融资。如果这一档个股它可以开到借给你60%，那是不是你只要花什么？花4万就可以做一张本来你要花10万块钱的股票。那当然它也有例如说借50%的或是借40%的，那这个地方就会有一些变动。那为什么我们讲说有的时候莎拉以前也会使用融资来做当冲隔日冲？原因是因为万一有时候我在想说，万一我看法不对，方向看错，当天我走不了，那我留仓的时候我是使用融资，可能因为对我来讲，我觉得说可能在1-2天2-3天之内我是有把握可以出场，也许今天当冲不理想，也许今天大盘不好，所以我在做当冲的时候这档个股并没有如我的预期，然后或者说我今天赚的不够多，我希望其实它还会继续涨啊，那我就做隔日可不可以呢？隔日冲可以啊。那这时候如果我是留现股的话，我是不是要准备那么多钱呢？可是我做融资就不用啊，我10万就准备4万就好啦。我甚至我今天如果想要当冲，本来我手上只有4万的资金，可是如果我今天要这样讲好了，如果说今天我要做的是10万块钱的股票嘛，本来我要准备10万，假设我手上有10万，可是呢我做现股的当冲，我就必须要假设我今天要留仓的话，我就真的要准备10万。可是如果说我今天有可能要留仓的话，我就做融资，我还可以做2张，因为我手上有10万块，对不对？那一张如果是4万块，是不是2张只要8万块？那本来你如果冲一档个股，假设我做隔日冲好了，我假设本来只能因为一张我假设最后赚了 5%， 就是我赚了5000块，对不对？可是如果我是2张啊，2张的话5000块乘以2，我就变赚1万块啦。这就是开杠杆的好处。好，就是第一个你准备的钱比较少，第二个因为如果说你一张本来只能赚的某一个金额，你如果是做2张，你就是 double 的金额嘛。当然各位你要小心啊，就是万一你看错方向，你做错也是 double 的金额。好，这个是要注意。所以带有杠杆基本上你真的要把技法学会再去开杠杆，相对是比较理想。如果你要做隔日冲的话，那你就必须要留仓，对不对？但你如果当冲，我现在要提醒大家，就是本来你当冲到最后例如收盘前你把它回补了嘛，回补的时候你要相对记得打电话给你的营业员，跟他讲说我今天有一档个股我本来有可能要留仓，后来我决定不留仓了，因为我赚够了，所以我当天就要冲掉。那这时候他要帮你这个本来是融资融券进出的，请他帮你改成现股当冲，因为本来你是想说我用融资券的话我花的钱比较少，对不对？但万一你当天你就要把它了结了，其实你发现说我不需要做隔日冲，当天涨停了，我赶快走掉啦。那问题是听好如果你是用融资券在做现冲的话，抱歉你是没有这个税金的什么 0.5， 就是你没有折半的这个优惠了，你就必须要付全额就是3/1000。本来你如果现股的话你就是1/1.5，所以一定要记得这是我们在做当冲的时候我特别提醒大家的。如果你开杠杆最后你当冲的话，好，这个要记得。那如果是隔日冲就没差了，因为你就是得付隔日冲就是它没有减免一半的这个问题了。好，然后还有一个是大家很容易犯的错误，在这边我要特别跟大家讲得很清楚。如果你今天是当冲用融资进场的话，而且你是做多的话，你一开始就是融资买进，对不对？可是听好出场的时候你要去按融券卖出，你千万不要弄错了还有一个方法就是你直接到要平仓的那个位置，就是你要把它，你去你的那个就是会
有显示，例如说你这个户头里面，对不对？你现在有哪一些股票的，好，那个地方你要进去看，然后你直接去按冲销，直接去平仓。你不要，因为有些人会觉得，我的印象中会觉得说，那我融资买进当然就是融资卖出啊，不对哦，不对哦。如果你是当冲当天买进融资的话，你卖掉当天要卖掉的时候，你是要用融券卖出，不然你就卖不掉，然后你就会觉得一整个慌了，你想说为什么卖不掉？好，其实是因为你是融资进去，你就要融券出来哦。那如果说你今天是什么？你是做空进场的，你是用融券卖出的话，你如果当天就要回补的话，请你要用融资买进，不然就像我刚刚讲，你从你那个库存表里面进去，然后直接按平仓，或者是直接把它冲销掉，那你就是要用融资买进。那你点进去，它当然它就会跳到融资。你如果是有时候当冲因为很紧急嘛，你在当下，那你就要直接去按，你自己去按的话，你要注意是按融资买进。当然如果说是隔日冲哦，这又不一样咯好，你如果是用融资买进的话，那就是融资卖出，因为你已经留过夜了，你那个资它已经留在那个地方的话，那这一张因为像股票，你就是把它用这一张把它卖掉，那就是融资进然后融资出。但如果你是隔天，对不对？就是你如果假设今天我是用融券卖出了，然后我又放隔夜了，那我隔天是什么呢？我隔天一样也是用券买回来回补。大家有看出来那个之间的差异了吗？我怎么这样做？不是这样啦，这样好，你有看出之间的差异了吗？所以这个你一定要记熟哦，尤其是在当冲的当下，你整个会乱掉，你知道吗？好，你看这个地方有没有看到？如果你今天是用融资买进，你要去看资它是60%，意思就是它会借你60%的钱，好，你只要花4%的钱就好，它会借你60%。然后呢，券是90%，有没有看到？好，你看预估成本，本来这一档假设我们以鸿海来讲，你要花16.2万，对不对？好，你看多便宜，它本来要花16.2万一张的，你现在只要花6.48万耶，你就可以冲了。而且如果你真的你没有办法当天了结，你如果要隔日的话，你也只要准备6.48万，但是就是要 T+2，你就要付那么多的钱。但是你至少你不是原先你用现股来冲的话，好，要听懂我的意思。那如果说今天你是一开始你就要做放空的动作，你就要去看说有没有券。那它因为本身是有券的哦，有的是没有券哦。有时候我们讲说没有那么方便，不像股期方便的原因，就是因为万一已经被借光了，你知道吗？尤其有些小股你说大股多半都还会有券，可是很多小股是没有券的，或者说热门的股票券早就被人家借完了。因为大家你知道很多人很奇怪，就很喜欢去做放空的动作，明明他都没有死，就是喜欢一直被一直被嘎，那种券早就没有了。所以有些人没有券的时候，他就用现空，那一堆人就常常就是这样被嘎掉的。所以我会建议大家啦，就说如果你要做，你要去确认他有没有券，就是万一你当天被嘎，至少你还可以留仓。好，那如果你是当天一开盘你就要空了的，你就是按融券，然后一定要按卖出，不是买进哦，因为你放空一律是用卖出的嘛。好，就融券去卖出，确认它有券，你就可以做这个动作了。那你看这边预估成本是14.58万，你们看到这落差就是在于资是借60%，然后券是借90%，所以其实都会相对便宜一点点。可这时候你就觉得说，哇，这个环境对做空的人真是不友善啊，对不对？为什么我做空要付这么多钱，然后我做多只要付那么多钱？好啦，你既然有这样的问题点，我告诉你，你就该用股期。为什么呢？因为啊，刚才我们讲的那些问题点在股期都没问题了，好，都不会发生。因为它本身第一个它就带有高杠杆，而且随着今天如果是台积电这种比较大型的大牛股啊，资本大的，那么它的相应的保证金，好，因为我们在讲说，如果你今天要做股期的话，你一定要先存一笔钱到账户里，就期货的账户，你要开好期货账户，你要存到。当然有些东西真的太细哦，我这边没有讲到那么细腻。有兴趣的话，你应该要订阅我们的期货的课程，好，期货影音课程也是可以看一辈子的，里面就真的讲的非常非常非常细。那在这里我们只是稍微带到让大家知道这个各个工具之间的差异了，好，就说如果你今天存了一笔钱进去，你有放足够的保证金，但是跟现股不一样哦。现股是说你可以 T+2， 你当天不要花钱的。可是你如果要玩股期的话，你一定要先放一定的保证金在里面，你要有钱在里面，它才让你玩。但是好处就是它是高杠杆，你刚刚看到的那些什么融资融券都不够看了，因为融资最多就是2.5倍。我们刚刚讲借40%嘛，的意思就是开2.5倍的杠杆。可是呢，如果你今天是做股期，可就不一样
了，因为它有分个好几个等级，例如说等级1、等级2、等级3，还有一个特别等级。这时候我们来让大家看一下，就是这个，如果你想知道说这一档股票你要花多少的保证金，那你就可以进到台湾期货交易所里面，它有一个期货保证金，你到底要花多少钱，保证金的一览表，那你就可以去对照，你要在这边找一下，例如说代号0101哦，台泥，它的集聚是什么？是1，有没有看到？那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只需要付13.5%。好，13.5% 的钱，你就可以操作这一档期货。当然里面有分啦，例如说有集聚2，有没有看到？集聚2代表什么呢？它是 16.2%， 意思就是说你今天只要花总价金的 16.2%， 你就可以操作。那当然也有什么呢？集聚3，例如说最近上银很夯，或是这种川湖很夯，它的集聚就被调。你知道以前上银就是集聚1的，就是没什么人在玩的时候，它就会自动调回来，所以其实它是会浮动的，你知道吗？它就是要看它目前的热门度。那它现在热门度很高，所以你要付 20.25%。但其实你看哦，我们刚刚讲说你的融资你要付40%，对不对？那你就算集聚3，你只要付2%而已。你有没有发现？好，那个落差，我来看最近有没有那种超级妖的股票，然后是有特别集聚的哦。来各位，你看联亚期货，它没有写集聚，你不觉得很奇怪吗？因为它要多少？要43.2%。通常你如果去找这种集聚，你也可以看出来这档个股的热门程度在哪里。OK， 好，那目前为止好像只有联亚是被定为就是特别集聚，只有它是特别集聚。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就看到这个相应的保证金，大家就可以算一下。好比说，我举例好了，例如说今天你要买台积电，对不对？我们整数比较好算了，好，你的算法就是呢，1000块的台积电。好，特别要注意哦，这个地方是跟现股不太一样的。如果你要买1口台积电，我们这个它的单位叫做口数，看到没有？这边它的单位叫做口数，然后你要特别去记，如果你没有玩过的人，1口等于2张现股，1口等于2张现股，等于你买了1口，你一进场，其实手上就是2张。那这个算法就是这样子，1000，对不对？它目前的价格，然后要2张嘛，因为是2张的价钱，然后再乘以什么呢？再乘以股数，所以你总共是什么？本来你在现股里面你要玩2张当冲，你要花200万，个10、100、千万、10万、100万，你要花200万。你如果都不开杠杆，你也不做融资，那你就是要花200万去冲一档台积电，对不对？好，重点来了，如果今天你看好它的行情，好比说它本来低的位置上有到这个120，结果后来冲到这个位置上，对，你就说我就短冲行不行？可以啊，好，短冲。那这时候我如果用期货来冲这个200万啊，3、4、5、1，个10、100、千万、10万、100万，好，200万，那我就乘以什么呢？刚刚讲，因为它是集聚1，虽然成交量很大，可是因为它是这种大型的大牛股之类的，所以它的集聚通常都是维持在1。那你想想看，你这样子要花多少钱？200万乘以 13.5% 的话，你只要花27万。一个是花200万，一个只要花27万。你知道这之间一来一回差了多少？差了7倍多，等于你开了7倍多的杠杆，将近8倍。所以我才常常跟大家讲，如果你把技法练会了，你根本不用紧张啊，因为你看得懂，那你用现股跟你用股期有什么差异？因为做法都一样。你看你点进来这个地方，它除了口数这个地方不太一样，买进卖出你其他地方都不用动啊。然后你买进，你要加1口、2口、3口，这边你自己调整价格，自己调整下单，不就了结了吗？那你如果今天是看坏它，比如说之前在相对高点它要掉下来，有没有？你看这一段，我说我用股期，我可以用当冲，我也可以用隔日冲，我就按卖出，然后口数下单，就这样，就跟现股有什么差异？其实没有什么差异啊，但是你省了非常非常多的本金，对不对？当然我不鼓励大家就是说，因为你本来想要做200万的现股当冲，那你想说我手上有200万，然后我就下7口啊。各位，你杠杆开得越大，你赚钱当然是很开心，但万一你看错方向，你赔钱呢？所以尽量不要做就是超越自己能力太多的事情啦。好，再来我们再讲一个案例是，例如说万海跟其他个股的比较，就是拿万海跟大江来做一个比对，这个也是你在操作的时候我提醒大家特别留意的。好，因为这个环节里面我没有讲到非常非常细节，是因为如果你有需要的话，你应该去订阅这个我们期货的课程，里面讲解的非常完整。这边我只是要告诉大家说，如果你在做当冲的时候，你特别要留意的，第一个，你一定要找什么量够大的。但来我们来比对一下，刚刚前面这个
台积电你有没有发现，它即便是股期哦，这个量都不得了，你们看到买卖单的量其实都不少。那这代表什么呢？代表它的流通非常快，可是也是有缺点，就是说这种哦，你如果想要当冲一 tick， 就是你一 tick 就要走人，因为其实你一 tick 就赚钱了。什么意思呢？因为像这种大型股，你如果假设1120，你只要你说我1125就要走，那5块钱，那代表什么？其实是赚多少？5000块，有没有？你现股的话5000的意思嘛。可是因为你是2张，那你是不是什么？就是赚1万块哦，就是很短的时间之内你就能够赚钱。问题是什么？问题有时候你想要很快的出场，可是这种股票它的 range 很小，你知道吗？就是它又不是像有些股票是咻咻咻这样很大的波幅，它波幅不大的话会有一个问题，你看起来你会觉得说我只一 tick 赚很多钱，可是万一当天它的震动很小，你不是这种，你是这种的话，它会产生一个问题，就是你看这边挂单这么多张，这么多口，你如果本来买这里，然后你想说我当冲嘛，我要卖这里，结果万一当天呢这边口数这么多，然后排队的人这么多，我根本卖不动啊，懂我的意思吗？那也是一个麻烦哦，各位你要听好。所以要找什么呢？就说第一个，它如果今天盘中你看它的江波图是这种，就是其实有正波幅，然后呢它的那个买卖单进出的很频繁，你看它的内外盘也有多少，也有900口这样一天下来有900口。其实如果通常一般来讲，我个人的话100-200口以上就是可以操作的。然后再来就是什么呢？就是两边的这个张数不要太过多，不然你想要一两个 tick 就走人的，搞不好你连卖都卖不出去的话，那也很尴尬，你懂吗？你现在就像这个，它一整天2口是什么鬼？好，你本来你就说，那我也来做个大江哦，然后呢，我这个反正我一 tick 或是怎么样，我就出场了。结果你根本出不掉啊，因为它根本当天长这样，江波图长这样，所以你懂我的意思吗？就是如果你要做股期的当冲，这个是要特别留意的。好，再来我们讲一下台指期。台指期本身也是带有高杠杆，然后它随着不同条件相应的保证金，意思是什么？各位你知道最近发了一个新闻，就是在昨天说到这个期货保证金要调降了，你不觉得有点诡异吗？就说之前指数那时候要准备拉起来的时候，它调高保证金，为什么？因为它会政府要去维持一个维系整个盘面的稳定度，他会担心说大家太疯狂就一直要跳进来，所以他就要把保证金调高。好，这是一个概念。就没想到什么呢？调高没有用，因为呢指数就一直就一直上去了，有没有？从4月一直涨到现在7月了，死都不下来。但是昨天突然说要调降保证金，那是什么意思？那是不是担心说这个盘势接下来，因为呢最近各位你有发现说指数虽然垫高，一直不停的垫高，可是融资水位并没有增高，好，增高的不多。然后呢散户都不敢进场，对不对？那如果他要到货，他要到给谁？好尴尬。所以这时候他会采取把保证金降低，那这门槛一降低，是不是会维持那个场内的活水？原则上了是这样子，但是这有可能会造成一个现象，就是说指数在这个地方它如果撑不住了，玩的人少，它会开始往下跌。那你算我便宜有什么用？很多散户朋友都是什么？大家不懂啊，大家做多为多啊，对不对？如果你今天学了我们技法，你就会空方跟多方并存嘛，就不会只去做多。那万一真的大跌的时候，其实你做空反而是可以赚钱的，而且它保证金更便宜，对不对？还有一个就是说，为什么说不同条件？是因为各位你有发现到说，如果你去点这个期货，点进去它有分，比如说指数股票巴拉巴拉，那你从指数内里面就会看到它有从什么呢？月份的观念来分类的。好，那你点进去，如果你点近月，里面就只有近月的；那如果是点到次月，里面都只有次月。好，但你如果今天是要用它的属性来分类，就是例如说大台、小台、微台，那你点进去台指的话，里面就有例如说8月、9月、12月这种这样哒下来的，小台也是一样。所以就看你要是选择哪一个。你如果今天选择的是台指，就是大台或小台、微台，它的价格不一样，落差非常大。好，比如说台指，它之前已经可能来到你一口就要花30几万，但你如果小台一口也要多少？大概10万块左右，对。然后它慢慢会再缓和下来，就退一点这样子。好，微台1万多 ，OK。好，这就是跟不同条件会有相应的这个保证金。那这个台指期相较于个股跟股期，我们刚刚讲的股期它波动更大且快速。所以如果今天你要练盘感的话，你要选择台指期，因为你可以在那个高频交易
易就是一直来回这样打 tick， 这样打 tick。因为你如果是做个股的股期的话，它会比较慢，可是你可以观察它的技术指标啦、形态啊，慢慢去琢磨我要怎么挂单啊什么的。可是有时候台指期根本没有给你这么多时间想，尤其是盘中早盘的时候，噼里啪啦一直讲，你有时候根本没有时间去想，这是跟个股股期的差异。当我刚刚前面不讲嘛，点进来订阅的话，你会看到就是有分大台、小台、微台，而且还有分权。你们看到这没有写权的，有一写权的，什么意思呢？所谓的权就是包含夜盘。很多同学你说我今天白天的时间我都没有办法好好的操作，我没办法当冲啊。所以其实我跟大家讲，你真的没有太多的借口。你学了这些课之后，你晚上没事了，假设我今天是上白天班，晚上在家里，我能不能当冲？可以啊，我就利用台指期进权来做当冲，可不可以？然后你如果今天是用，假设你进去不是用月份来分的，你不是用近月、远月，你是用这个小台、大台跟微台，那你进去小台里面就还会有分，有没有？你看到这个是第几周，不要去选这个哦，你一定要选什么？你要选这种，好，不要那个 W1 什么 W4 这种就是只有一个礼拜太短了，而且它的成交量也很少。你要做的是什么？例如说现在是7月，但实际上是8月开仓嘛，刚开仓，那你就要做小台8月。可是我刚刚讲了，你要做的是权，因为这是包含夜盘，你也可以操作。你真的不小心弄到小台08的话，不好意思哦，夜盘开盘跟你没有关系，你也不能操作哦，所以要认清楚。那你点进去之后，你发现其实它的画面有没有买卖单码，然后底下委托下单什么一模一样，跟你千股操作有什么差别？然后进来之后也是一样啊，你看买进，然后点位你就自己去设定嘛。然后你如果你先看坏，你要放空就卖出嘛，是一模一样的意思啊。但唯一差别就是说，假设你今天是买现股、买融资券，对不对？那你要这边看的是证券的你的账号的管理。那如果你是期货，你一定要记得点这个，不然点进证券找了半天，我单到哪里去了？其实在期权里面啊。然后你就去看流仓部位，对不对？那因为我今天是有把它先 clean 掉，因为我要工作，所以我觉得就是都把它平仓掉，好，等到我确定可以看的时候再看。因为现在真的指数有点太高了，所以我不太想要，就是都没有办法顾，这是很可怕的。我希望大家你在操作要注意这个东西。好，接下来我们来讲一下选择权哦。选择权它一样也是带有高杠杆，甚至最高杠杆应该就是差不多就是选择权了。那它也是一样，随不同价格有相应的保证金啊。等会我们会看那个画面，大家就知道它相较于个股股期也是一样，波动很大且快速。当然你说有些时候就是交投比较没有那么热络，例如说夜盘的前半段没有搭到美股开盘之前，它就不会那么的热络啦。可是你如果说我的意思说你去跟个股或股期来比较的话，例如说在那个早盘的时候，它的变化性就是相当大，跟这个台指期一样。那你要怎么去找它，把它找出来呢？首先就是这个一样的期权报价里面会有选择权，好，找到选择权，那会有分指数股票那就选指数，指数里面又分台指、电子、金融，当然我们就是以台指为主。然后点进去看，它就会有很多不同的切换月份现在又多了一个叫做 F， 什么意思呢？就是 Friday， 你知道吗？就是礼拜五的选择权。因为有时候礼拜五会很大的波动，所以有些人会想要玩这个。好，可是莎拉基本上还是建议大家，例如说我们现在是第5周开仓，好，那我就去找这个2025，你看它写什么意思呢？2025年，然后7月份的第5周 ，W5 就是第5周的意思。当然你说我能不能做8月第1周也可以，可是越远的它的这个开仓的价位啊就会很高很高。如果你要买很高很高，那你还不如去买台指期算了，你何必要花那个钱？因为你知道选择权主要就是以小博大嘛，选择权这件事情本身就是以小博大，玩乐透。所以如果你们还去给我买一个什么几百点的，然后因为它的点数做法就是把这个点数乘以50，那你如果几百点你要去乘以50，你花那么多钱干嘛？你还不如去玩台指期，因为选择权它有可能会变归零高，就是它瞬间如果就你知道你的获利一下被吃掉，或者是你原先进场的位置你看错方向，啪一下就是腰斩再腰斩的，它的特性是这样，所以我才说你要点选那个范围，你就不要买太高的。你如果今天要当冲，你最好是点位大概在30到50，25到50这个区间啦。
是比较理想的，就是你花少少的钱，因为我们刚刚不是讲嘛，这边是代表点数，对不对？点数，这是点数，那你这个点数要乘以50，就是你要付的这个权利金。我们不叫保证金，叫做权利金，就是你有这个权利去玩这个台指，你不用花那么多的台指的钱啊，它是台指的选择权，对不对？所以我们刚刚讲，你就看这边的成交的点数啊，就是去选30到50点或者20到50点了，其实20到50点都 OK。然后选出来的一个点数，假设你选到的是40点，那你就乘以50块，你只要付多少？只要付2000块耶，这么便宜啊！好，你就可以参与这个行情了。如果你今天是买多，它真的指数有上去，它搞不好就翻倍又翻倍，你的2000块会变4000块，4000块8000块都有可能，对不对？那如果今天是看空，好了，重点来了。之后因为我们这堂课会有一个群组嘛，会有教学群，所以各位在看的当下其实已经有教学群了。你如果真的有兴趣要操作选择权，你是新手的话，你就要多多发问。我们刚刚点进去这个，它就会来到这里，而且大家一定要选全，因为全是代表夜盘，有没有？我们刚刚讲前面夜盘，然后你会发现这边有一个 call 跟什么跟 put。那这个所谓的 call 跟 put 的话，就是这是看多 call， 我们讲可乐，好，有时候如果你听到学长姐讲可乐买可乐，其实就是买多的意思。但如果是 put 葡萄买葡萄，就说哇，我的葡萄变成飓风葡萄，葡萄本来小小一个变得好大一颗葡萄，意思是什么？葡萄长大了，那是不好的，因为是代表空方。好，所以我们讲买可乐就是你看好指数，那如果是买葡萄就是你看坏指数。好，这红这绿，第一点要记得。再来就是什么呢？一律都是买进、买 call 跟买put， 我从头到尾都没有叫大家卖，为什么？因为卖是属于卖方是庄家的这个场域，好，我们不要去做那一端，因为如果你今天是要裸卖，各位你一卖不好，你会倾家荡产，所以绝对不要卖，不要站卖方，我们就站买方。当然卖方他们有很多玩法，可是其实说起来，我们不需要玩到那一些，不要那么复杂。莎拉喜欢把复杂的东西最简单化，你能赚钱就好了，其他都不重要。来，那我们讲说买多单或者是买空单，如果你今天看好指数，你就买多单，看坏指数你就买空单。那怎么买呢？你会发现中间这边有一道叫做履约价，有没有看到这条 bar？ 那这条 bar 它的排列很奇怪，它是越上面点数越小，越下面点数越大。你们觉得很奇怪，对不对？可是他们的设计方法就是这样子。那这你看久就习惯了。然后发现这个橘色是什么意思呢？这橘色是代表现在的大概的位置在哪里，现在指数的位置在哪里。那如果你要买，例如说你今天看好指数，好比说我本来假设看好现在这个位置，我认为还会再继续往上走，对不对？那我就什么呢？在这边做下单的动作，你就点进去，然后按买进。这个好，假设我们现在看好它还会再继续往上走，对不对？然后我就买这个位置，先点这边点一下，会进到这个范围，然后再点一下这里，然后就进到这里，你就买进，然后在这个地方下单，看你口数要下多少。那我们刚刚讲，如果是95就要乘以50块，就是你要付的权利金。当然这些钱都一定要先存放在期货账户里面，不然你也不能玩。好，你没有存钱还想玩啊？好，它跟现股不一样，还记得吗？好，那这个地方我们在讲说，如果你是看多，你就是在这个地方买，对不对？可是因为其实90几啊，蛮高的，所以为什么我刚刚前面讲说，你尽量买30到50，其实它前面那今天还没有涨上来之前，这个位置是不是就很适合？后来它就涨上去，反而你是应该要出货的地方。你看，从夜盘到今天白天涨了3倍之多，这就是我刚刚讲，你如果买个股，你如果买台指期，买其他东西，有可能涨3倍吗？没有可能啦，只有选择权有机会这样子。然后我刚刚不是说吗？如果你今天是看坏指数，你就点选这边，然后进去之后有没有？例如说我假设我进入这个位置，然后我在这个地方看到，我就委托下单，我觉得指数还会再掉下去，这时候我要按买进，买进，买进很重要，所以说3次就买进，代表你看空了这个 put 嘛，买进，然后口数这样 OK， 那你就可以玩当冲，当然你要做隔日冲什么都可以了。再来就是海期啊，我们讲到海期，它也是一样带有高杠杆，而且它是随着不同的价格或者是不同的产品，这边少写了，应该是价格跟产品。如果今天你要做小纳，跟你要做日金，这是绝对是不同的保证金的。至于这保证金多寡，你如果今天真的要玩海期，你应该去申请海期的这个账户，然后你可以去问一下营业员目前的保证金的级数在哪里。那海期，因为我们是一步一步这样
推下来，让大家知道有这么多的工具可以玩，而且一个比一个更猛。你说海期它其实是比台指期操作时间更长，怎么说呢？因为我们台指期它是从每天早上的8点45分，对不对？到当天的下午1点45分，5个小时。然后呢，夜盘是从下午的3点到隔天的早上凌晨5点。OK， 这是我们的时间表。好，那我告诉各位，我随便举一个例就好。小娜她是怎么玩的？她是每天早上夏令时间6点开盘，早上6点。所以为什么她现在早上6点钟就自动醒来了？因为我说要看我的单，然后如果睡得着还会再继续睡，不然还得了？每天工作这么暴操的，然后一路到什么呢？隔天凌晨5点，看到没有？你就知道这之间的落差了。所以相较于台指期，我们还有一点休息时间，对不对？他们现在在演你，就是说像美国的期货，他根本就是想把这个时间1个小时的落差拿掉，他就让你不要睡啦，玛丽夯有没有？不让你睡。然后这个操作时间更长之外，产品的选项也更多。好，你从这边地方看到海期报价进来之后，然后你就去看这个地方，它有分交易所的话，就是芝加哥我们最常用的商品交易所、期货交易所，还有什么呢？还有新加坡交易所，还有一个大阪交易所，这是目前我个人用最多的。当然大家有时候你想要玩其他也没有不行啊。好比说我们刚刚讲那个芝加哥商品交易所里面你就会看到什么呢？纳斯达克有没有？好，小纳斯达。然后呢，期货交易所里面有什么呢？有微型小道跟小道琼 ，OK。好，新加坡交易所里面有什么呢？有富时 A50，这也是蛮常玩的。好，或者是富时台湾指数也在这里面。然后大阪交易所我们玩的是小日经的225，不是不是什么东证啊，大阪日经是小日经，这要认清楚，这些都是可以玩的。那我们只举例一下就好，例如说你点进纳斯达克里面，它就会什么呢？这也是跟我们台指期最大的差异的地方，我觉得也是最好的地方。你看它是什么？它是9月、12，隔年3月。你有没有发现跟我们的差异是什么？我们刚刚你看到那个8月有没有？9月、10月、12月。它没有办法像你说，如果是纳斯达克，他们是一季一季的，然后我们是一个月一个月。有的时候说真的，万一那个指数就是不如你的预期，然后你要硬凹，你一个月你就要被什么？你就要被砍仓出去了耶。可是如果是像这种海期的话，它的时间的 buffer 比较长，那是不是你今天不管要对锁或要干嘛，其实你相对比较轻松。所以一样也是，如果说你今天要采用我们刚刚前面讲的所有的技法，那你就点，假设是9月量一定是最大的，点进去它就会跑出来这个画面，然后点选委托下单，这地方几乎是一模一样，你也不用，它更没有其他限制了。那这边就是买进跟卖出，如果你看好你就买进，看坏就卖出，口数因为也是期货嘛，所以是口数，然后价格就用这种方法。然后你知道吗？因为它其实海期很吃技术分析，所以通常来到相对低位要开始起涨的时候你买进，后面拉高卖出，其实在1天之内的当冲你要不赚钱都很难最后我们讲一个美股 CFD， 这个地方我只是把美股 CFD 稍微跟大家介绍一下，但我并不讲得非常细节，原因是因为其实真正玩美股 CFD 的人还不是很多，未来我们还会继续开实体类似工作坊或者是讲座。好，那因为我们前一阵子才出过 CFD 的课程讲座，如果大家有兴趣也可以直接去订阅那个讲座，里面会讲得很细节。那因为玩的人不是那么多，我今天在这个环节里面不要讲那么多。好，那但是还是要让大家稍微知道一下，就是说美股 CFD 它的特色，好，它的特性就是它是可调整的杠杆，它是你这样放多少保证金是它会有一个表，它会告诉你说这一档个股它现在有5倍的杠杆，它会有3倍的杠杆，或是有10倍的杠杆。这个如果说你今天点进去看它写1的，代表它是只有1倍，就是它没有任何的杠杆。你今天如果去采用1的，你可以是用存股的心态去做。可是通常如果你要做当冲，我比较建议大家开个杠杆，那个效率会非常好。然后它相较于，因为美股 CFTD 其实它对应的是我们的所谓的副委托嘛，因为台湾的券商它开副委托，基本上副委托有一些问题点，就是它有报价延迟，有时候报价延迟15分钟，有时候甚至更长。好，那你如果当冲你报价还延迟嘞，那你要玩个屁，人家早就已经出场了，你还在那个地方准备要进场，好，这就是没意义的。再来就是什么呢？ CFD 它是可以多空双向的，跟副委托只能多。你想今天如果哪一档个股要掉下来，你还不能空嘞。然后再来就是什么呢？副委托只能做盘中，就是美股开盘嘛，它就可以做。可是如果是你今天是美股 CFD 的话，是盘前、盘中跟盘后都可以操作。
还有一点很棒是什么呢？美股 CFD 你还可以买一股一股，因为你知道很多那个美股它的价金计算是美金起跳，那种什么上千块的你买得起哦，对不对？我的意思说，大部分人我们也就是不愿意一次就买一张啊，因为万一它跌或是什么很麻烦。可是你如果是小股这样加上去，你是不是就很灵活的操作，对不对？这是它的特性。还有再来就是目前美股的 CFD 它并没有涵盖所有的美股，就是比较有名的那是会放在这里面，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我就说我们前一段时间有出过 CFD 的那个课程直播课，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里面就我们有稍微介绍什么辉达啦、英特尔啦、迪士尼啊、星巴克啊、亚马逊啊、好事多啊，然后波音啊，对不对？很多啦，还有交生啊、辉瑞药厂啦，我刚才找那个谁啊 Tesla， 对不对？就是这些股票基本上都是大股为主，所以你要操作你也不用太担心，它都帮你至少一部分的筛选了嘛。而且这个界面是比较跟我们一般看到的券商就不太一样了，所以我就在说这个地方我简单讲就好，就说你看它界面进来它会有几大指数，你可以滑动然后去看到它目前的对应的情况。好，然后呢你还可以商品直接搜寻，可是商品搜寻你要注意，就是你要去对照它的这个代码，因为它跟我们不一样，我们是用数字来表现，然后他们是用英文的缩写来表现，所以有时候你要找个股的话，你最好是先去对照一下。好，例如说 NVIDIA 就是 NVDA.US，对不对？好，如果是微软就是 MSFT.US， 就是你要去看一下，就是它实际上它的这个对应的代号啦，好，那你就可以搜寻出来之后呢，把这个图表开出来，那它也很方便，其实它也有所谓的 EMA， 就是移动平均线啦，你也有布林通道啊这些的，你都可以从这个把它点进去，然后去做一些调整修改，然后你看开出来，对不对？有布林通道，也可以均线，好，这些都是一样自己可以调整的。然后当你进入这个环节，就是你所有均线就照我们一般的开好之后，然后呢你去点这个购物车，代表你要下单了，有没有？我们平常讲买菜下单，然后就会跳出这里，然后你就可以去，一般我们就用限价了，然后下单你要下，这个是代表股数啦，就是几股。如果例如说你看这个地方打 W 了，你想要什么？你想要介入它，可能它刚好今天要公布财报啊或什么的，即将喷出的位置，你赶快跳进去，甚至你可以点住不要放，点住一个位置不要放，它就会跳出这个，这是什么呢？这叫做快捷键，你直接买入几股，按出去，然后它就喷出去了，对不对？那是不是很方便？其实美股 CFD 我觉得也是很好用的一个工具啦，因为我刚刚就讲它的几个特性嘛。那如果今天你觉得台股玩腻了，或者说因为实在太多人为因素了，你想要配置一些美股，因为说真的现在美股很多的，为什么我5月份的时候跟大家讲那个 Coin 对不对 Coinbase 它直接翻倍啦，那你如果再开一个杠杆，哇那不得了了，好，了解我意思吗？好，以上就是我们讲到就是所有工具的介绍，你在当冲的时候这些工具都是你的好朋友，一定要记得好好的利用哦。谢谢各位咯。